般的眼底检查比较不方便，因为需要散瞳。那我们这种方式非散瞳的话，很容易的在门诊就可以直接处理掉。所以第一个要先让患者能够去拍摄，拍摄完之后呢，一般的情况是要转诊给眼科医师做判断，但是眼科医师因为刚刚提到人力的不足的关系，所以希望一般的医师也能够做这样的工作。那这时候呢，如果有 AI 帮你做协助，它可以直接帮你点出哪个地方是有病灶的。彰化县卫生局为提升民众视力健康服务普及性，并缩短医疗资源差距，引领视力保健迈入 AI 新世纪。27日举办彰化县精彩亮眼福伦助力 AI 守护每一双眼睛暨福伦社全球奖助金捐赠活动。最主要，从西干开始，一连串我们跟这个福伦社国际基金申请了1000多万，让我们西干能够从6年变成3年，能够早日的来达标哦。那接着我们呢鹿港东区福伦社他又申请了我们这个亮眼计划，那在去年是300多万，今年又112万，针对从车子器材一直到现在 AI 的一个连结，让我们能够呢补足我们在各个乡镇眼科医师不足的地方，直接下乡来为我们的乡亲服务。这个计划从去年开始执行，已经做了199个场次了，有检查了16000多个人。那我们去年的经费贡献了有10万美金。那今年度我们继续延续这个计划，那预计会再进行170场的这个检查的活动，那预估可以再服务超过5000个。我们彰化县的老人，那这个计划的目的呢，就是希望能够提早筛选出对眼睛有问题的老人，尤其对那些偏乡没有眼科的老人的这个视力的照顾是非常有意义的。很荣幸哈，鹿港东区福伦社，也就是我们的母社哈，邀请我们福清东区福伦社哦一起共同哈，合作这个案子。未来我们两社还是会继续的，为我们地区的每一位老人或者是每一位的居民，一样会继续的服务。所以这个精彩亮眼计划是一个超前部署的一个远距医疗的一个最具体的行动。那也希望彰化县政府还有我们卫生局配合福伦社，把这个计划持续的延续，让彰化这边的长者能够受惠，也让他们的视力可以变好。我相信这个计划有可能成为世界第一个首创的这个远距医疗，而且是非常成功的案例。我们福伦基金申请的这些项目就是一定要最终，所以说我认为这个活动很好，所以在鼓励300多万的马上看到这个话是一个很好的创举嘛，我就赶快那个帮忙给那个批下来。那今年100多万啊，但愿明年可能更多，再更多一点。我们透过这个活动不管是我们看到县政府的强力推动之下，还有我们叶局长的卫生局的用心以及我们两社之间一起为社会来努力，那未来能够透过福伦社这个大家庭、这个大系统，全部的福伦人一起来享受这一个喜悦。国际福伦3462地区与鹿港东区福伦社、福兴东区福伦社及韩国水源老松福伦社携手合作，运用福伦社全球奖助金共112万2000元，购置 AI 眼底检查设备及建置护眼服务系统平台，提供给县内26乡镇市卫生所、眼科诊所及社区照顾关怀据点。透过 AI 技术进行眼底影像分析，并导入 AI 判读，协助非专科医护进行初步诊断，不仅缩短城乡医疗差距，减少长辈舟车劳顿之苦，也有效提升基层医疗服务的效率与品质。公益频道黄诗婷彰化采访报道。